而且你一定要站在观众的立场。2018新北校园广告人影像工作坊开课了，入围前十强的学生们从18所大专院校及高中而来，接受新闻局安排量身打造黄金影像课程，分为初阶及进阶影像工作坊，透过行销策略、创意发想和镜头语言等课程，以循序渐进的方式增进同学们的影像创作力。过去同学们可能都是一些教室在跟一些老师的一些所谓课堂上的传授，但这次我们请到四家国内非常具有盛名的广告公司啊，就像刚刚提到的，像联广、智慧汤讯、雪鹏以及华源映创，我们希望透过这些实务性的老师的亲身传递，他们每个人大概都至少有10年以上的实务经验，能够让老师啊跟学生们有一些直接的互动，同时呢也透过这些在实务界有非常长久工作经验老师，让这些同学能够了解在广告界里面所谓的创意，如何把创意，如何把想象化成一个实际的做法。新北校园广告人今年是第二届办理，邀请参赛同学发挥创意，让生硬的政策宣导多了些人情与温度，同时也让年轻学子实际与广告业接轨。两天的课程当中，邀请知名广告公司主管担任讲师。去年参赛的明传大学学生陆宇成表示，透过这样的方式得到更多实务型的做法，对自己有很大的帮助。在这边上课，我觉得跟学校最不一样的就是直接跟业界老师对谈。对，我觉得业界跟学校，就是因为学校比较喜欢的是培养我们去学一些理论，然后业界老师的话就是会希望我们就是把它落实。对，就是直接把它拍出来就对了。这一群入围学生预计要接受两天的课程，并且在9月底完成参赛作品，争取首奖15万元的奖金，朝着广告新秀的梦想迈进。数位天空新闻板桥报道。